好，这是 single value decomposition 嘛？好，好，这是我们刚前面讲过，这引加热对一个 n 百 n 矩阵都可以做这个事情，然后会得到三个矩阵 U、sigma 跟 V 啊。这个 U 是 n 百 n 的矩阵，它有 n 个 columns，每个 column 都是 n 百万的 vector。sigma 是 n 百 n 的矩阵，它就这个斜的地方，sigma 1 sigma 不是零，其他地方都是零。然后 v 是 n 百 n 的矩阵，它有 v 1到 v n 是它的 columns，每个 vector 是 n 百万的 vector。好，然后这个 sigma 1 sigma 就叫 singular value。OK，好，所以整个就是所谓的 SVD single value decomposition 啊。那么刚跟你讲，我得到这个一个漂亮结果，就是这边讲的啊，这两个矩阵，这个 u 跟 v 这两个矩阵，它的 columns。U 的 column 是 A 乘上 A transpose 这个 n 百 n 矩阵的 orthonormal eigen vector，给它对应的 eigen value 是 lambda 1到 lambda r，然后后面有 n 个 r，这个 lambda 1到 lambda r 就刚好是 sigma 1的 sigma r 的平方啊。然后另外一个矩阵 V，它有 n 个 columns，这个 n 个 column 就刚刚好是 A transpose 乘 A 的 orthonormal eigen vector 啊，这两个刚好是反过来，这个是 A 乘 A transpose，这边是 A transpose 乘 A。然后这 n 个 eigen vector 对应的 eigen value 就是 lambda 1到 lambda r，然后后面有 n 减 r 个零，全部有 n 个 eigen value。这边因为是 n 百 n，所以有 n 个 eigen vector，n 个 eigen value。这边是 n 百 n，所以有 n 个 eigen vector，n 个 eigen value。但是这个结果你就看起来就非常对称，对不对？就很对称啊。好，这第一个我跟你说，这个我做 single value decomposition 得到那两个矩阵那个 u 跟 v 啊，它有这个很漂亮的关系。那第二个再来跟你讲说，这些 u 呢跟这些 v 呢还扮演其他的角色，就我下面要讲的。好，这些 u 跟 v 还扮演什么其他角色？我们先看这个 v 怎么得到的。一开始这样定义的嘛，对不对 那我只看前面的 r 个好了，前面 r 个，因为这前面 r 个这个 lambda i 不是零。好，这是原来它定义啊，v 就是这样子得到的。OK 啊，好 OK。这个原来这样得到了啊，那你换一个角度看这件事情。OK，这个是某一个向量，对不对？所以是 A transpose 乘上某一个向量等于 lambda n 乘 vi，所以 vi 呢，你可以把 lambda i 除过来，啊，你就得到呢 vi 等于 A transpose 乘上某一个向量，这 lambda i 只是乘进去而已，所以 vi 呢是等于 A transpose 乘上某一个向量是 vi。所以很明显，vi 在哪里？vi 在 A transpose 的 column space 里面，因为 A transpose 乘上一个向量就在 A transpose 的 column space，因为乘一个向量只是把 column 做线性组合嘛，对不对？所以 vi 在哪里？vi 在 A transpose 的 column space 里面。所以 vi 在哪里？vi 就在 A 的 row space 里面。每一个 vi 从 v1 到 vr 都在 A 的 row space 里面。那记得 A 的 row space 的 dimension 是多少？A 的 row space dimension 就是 r，对不对？它就是它 rank 嘛。所以 A 的 row space dimension 是 r。那这边有 r 个向量都在 row space 里面，变成 r 这个 r 个向量是独立的，因为它是 orthonormal，orthonormal 就一定独立。OK，所以我有个 subspace dimension 是 r，那我先找到 r 个向量都在它里面，并且是独立。所以这个 r 个向量是什么？这个 r 个向量就是 basis。对，数目对了，
独立的，比方这个 dimension 是 R， 你找到 R 个独立向量都在里面，这 R 个就是 basis。Okay， 啊，数目对的时候你 independent 就可以 span， 所以就是 basis。所以我从这边看出来 ，VI 是在 A transpose 的 column space 里面，然后 VI 又是独立，然后数目又对，所以这个 V1 到 VR 呢就是什么？就是 A 的 row space 的一个 basis， 并且是 orthonormal basis。所以得到下面这点了啊 ，V1 到 VR，V 的前面 R 个 column 事实上是什么？是 A 的 A 这个矩阵的一组 orthonormal basis， 因为 V1 到 VR 本来就 orthonormal 的，然后它又是 basis， 所以它是 orthonormal basis， 有没有问题？因为它在 row space 里面，比如数目对，比如 row space dimension 就是 R， 它就是 R， 然后它又 orthonormal 就 independent， 所以数目对又独立就是 basis。好，所以前面 R 个向量是row space 的 orthonormal basis， 那后面 n 减 r 个向量，后面 n 减 r 向量这跟这个 n r 个向量是 orthonormal 的，对不对？所以后面的 n 减 r 个向量在哪里？在哪里？后面的 n 减 r 个向量跟前面 r 个向量是 orthogonal 啊，所以后面的 n 减 r 个向量在哪里？跟 row space orthogonal 是什么？就它的 row space 的 orthogonal complement 是什么？是 null space。OK， 所以后面 n 减 r 的向量在哪里？在 null space 里面。那 null space 等于多少？是 n 减 r。后面 n 减 r 的向量就在 null space 里面，然后它又 orthonormal 就独立。所以后面 n 减 r 的向量是在 null space 里面又独立，数目又对，所以它是什么？它就是 null space 的 basis。OK。并且不只是 basis。好处是它又是 orthonormal， 所以 VR 加一到 VN 是 for orthonormal basis， for 什么？ for A 的 null space， 对不对？ row space 跟 null space 是 orthogonal， 是互为 orthogonal complement， 然后它的 dimension 一个是 R， 一个是 n 减 R， 然后前面这 R 个在这个里面又独立，又因为 orthonormal 所以独立，所以它就是 basis， 变成 orthonormal basis。后面 n 减 R 个跟它是 orthogonal 的，所以在哪里？所以在它的 orthogonal complement 里面，它的 orthogonal complement 就是 A 的 null space，A null space 等于 n 减 R， 先有 n 减 R 个数目又对，它又独立，因为 orthonormal 一定独立，所以它就是 basis。有问题？这是 V。OK， 好。那你就可以 expand 那个 U 呢 ？U 又扮演另外那两个 base surface 的角色了 ，basis 的角色了，因为这个结果都很对称啊。好，所以这边有问题。好，这边因为 A 这个东西乘上这个等于 V 嘛，所以 V 在 A 的 A transpose 的 column space 里面就得到下面结果，然后数目又对，它有 orthonormal 就得到这个结果。好，这第一个结果。那第二个结果，我们看那个 U。那 U 是怎么来的？我们就回去看它的定义啊。U 是这样来的 ，U 是这样来的。然后呢，这是前面 R 个嘛，对不对？前面 R 个。好 ，OK。所以类似的看法啊，这个 sigma i scalar 你可以把它除过来。所以 U 等于什么 ？UI 等于什么？等于 A 乘上某一个向量啊。A 乘上某一个向量只是把 A 的 column 做线性组合。所以 A 乘上某一个向量在哪里？在 A 的 column space 里面。OK， 然后把它除过来，所以 UI 在哪里 ？UI 在 A 的 column space 里面。OK， 你看这个式就看出来了啊。UI 在 A 的 column space 里面。然后呢 ，A 的 column space dimension 是多少 ？dimension 是 R， 就它 rank。那现在 U 有几个 ？U 刚好是 R 个。然后本来 U 我取的时候我秀过它是 orthonormal 嘛，对不对？所以 orthonormal 就独立，所以 UI U1 到 UR 这 R 个独立的向量在 A 的 column space 里面，然后 A 的 column space dimension 又是 R，
你在一个 dimension R 的 subspace 里面，你找到 R 个独立向量，这 R 个独立向量就一定会 span 这个 subspace， 所以它就是 spaces。OK， 好，所以我就得到。所以 U1 到 UR 呢，就是 A 的 column space 的 orthonormal basis。OK， 好。那这个 U 还有剩下 n 减 r 个，啊，那 n 减 r 个是怎么得到？我是从 Grand Schumann 得到的。OK， 然后呢，我后面 n 减 r 个会跟前面 r 个是 orthonormal， 就是 orthogonal 的。OK。所以这前面 R 个是在 column space 里面，跟它有 orthogonal 在哪里？它又是 basis， 跟它有 orthogonal 在哪里？在这个 column space 的 orthogonal complement 里面。啊，那 column space 的 orthogonal complement 是什么？是 left null space。OK， 所以 left null space 的 dimension 多少 ？dimension 就是 n 减 r。那剩下 n 减 r 个在left null space 里面，并且 left null space 的 dimension n 减 r。然后这 U 这 R 个也是 orthonormal 又独立，那独立数目对它就是 basis 啊，所以就得到另外一个结果。好，所以后面的 n 加 r 个 u u r 加一到 u n 是 Lanar space， 是 Lanar space 的 orthonormal basis。好，然后你记得这两个结果都是因为这个一个 subspace 是另外一个 subspace 的 orthogonal complement 的关系。这个结果是因为这样子，这个是 orthogonal complement。Null space 是 row space 的 orthogonal complement， 那这个结果是因为这个 Lanar space 是 column space 的互为，是跟 column space 互为 orthogonal complement。那这个 null space 跟 row space 互为 orthogonal complement。好，然后我就得到这个结果。然后这些 U 有这样子的性质 ，V 有那样的性质，它是各为，所以是分别是这四个 subspace 的 basis， 并且不只是 basis， 它还是 orthonormal basis。我前面讲过 ，orthonormal basis 会比较方便。好 ，OK， 你就看到这结果就很漂亮，对不对？这个 UV 的话是 row space 的 basis， 跟剩下的是 null space basis。那这个 U 呢，就刚好前面的 R 个是 column space basis， 剩下 n 减 R 个是 null space basis， 就刚好只是把 A 跟 A transpose 换掉，就得到两个结果。OK， 啊，就是我原来那样子算，但 turns out 最后。你就发现就有第一个是这个 eigenvalue eigenvector 的关系，再来就是这四个 subspace 的 orthonormal basis 的关系啊，我就跟你讲说这个结果就很漂亮啊，并且如果我前面不教这四个 subspace， 你就没法体会到这个结果的漂亮，是不是？因为有些书不见得是这样教的，他根本没有教这四个 subspace， 所以你如果你要学的话，学到这边时候你就没法体会这个事情，你知道我意思啊？那后面最后我们会讲这个 pseudo inverse 啊， pseudo inverse 跟这个都一个矩阵，它没有办法，它不是 invertible 的时候，你可以找它的 pseudo inverse， 因为它有时候根本连正方形矩阵都不是，但你可以找它一个假的 inverse 啊，那个假叫 pseudo inverse， 那 pseudo inverse 也跟就跟这个 single value theorem 是有关，
然后你回去看，到时候讲到那边的时候，你就发现啊，那个整个又把这四个沙锤又连在一起了，你会发现这个结，这个整个结果就非常漂亮。OK， 好，我们转到最后 Pseudo Inverse 的时候就会学到这个东西。我会跟你讲说，你前面不学这四个沙锤，你就没有办法体会这个漂亮的地方。你知道我意思啊？就是因为就这样讲，你才有办法体会这个结果真的很漂亮。整个学完以后，你整个回去看这个整个事情，你就会发现这个整个结果就数学上就非常漂亮的结果。好，那后面我就算一个 case 啊，这个基本上只是计算，这没有什么啊，我就拿个 case 算算看。好，这个矩阵是211啦，这个矩阵很明显 rank 是一啊，然后我要把它做 single value decomposition 啊 ，OK。那一开始我算 v 嘛 ，v 是这个矩阵的 eigenvalue eigenvector， 所以你先去算这个矩阵啊。HSO 是555，然后去算它的 eigenvalue eigenvector 啊，就这个过程我就不详细写，就很快就把它 eigenvalue eigenvector 算出来。OK， 你去算这个，一个是10，一个是0。好，有一个10，一个0。然后所以这个 single value， 这个就 single value 就。不为零的大于零是一个嘛，因为 R 是一，所以 single value 这个开根号啊，所以 single value 是根号10，然后去找两个 orthonormal basis 出来啊，然后就是这个 eigenvector 我要 orthonormal， 你简单算一下会发现，第一个对应10这个 eigenvector 是这个 v1， 那对应零的这个 eigenvector。Orthonormal eigenvector 这个两个的 eigen space 都是一，因为两个 eigen value 不一样，它的 AN algebraic multiplicity 各为一，所以它的这个 geometric multiplicity 一定是一，所以两个各为一个。好，你就把两个的这个 orthonormal eigenvector 找到。好 ，OK， 所以 v 这个矩阵已经找到了。那再来我要算 u 啊，那 u 是怎么定义的？就是你 a 乘上 v1。然后那个单位矩阵是 u 啊，所以你 a 乘 v1 乘一下变成，你 a 乘 v1 乘一乘变成这样子，变成这样 ，OK 对不对？然后你把单位矩阵写一边，然后剩下的写到另外一边，你就把那个 single value 就会跑出来一个 single value 啊，所以这个的单位矩阵就是 u 啊，所以这个单位矩阵你把它算一算。基本上是21嘛，21的单位矩根号5，所以把这个变成这样子，对不对？这个是个单位矩阵啊，那这个是 single value， 先把 u1， 所以 u1 就是后面这个。U1 就是这个，好，那 U1 得到，我就去用 Grand Shimmy 找 U2。好，就找 U2， 就跟它 orthogonal 的啦，跟它 orthogonal 的单位矩阵，这很明显就是，就这个就跟它 orthogonal 嘛，单位矩阵就这个，好，好，所以我就把 U2 找到，所以 U 这个矩阵就解决了，然后这个 sigma 也知道，所以我把 U1 U2 找到以后，我这个 single value decomposition 就全部就找到了，从计算的观点我就找到了，好，所以这 A 等于这个，所以我就基本上就是什么 ，R1 就等于 U， 你就把 U 抄过来啊 ，U 是211-2。前面都是，对不起，这是根号5，
你就把根号5提出来。这是 U 矩阵啊，因为这个全部是正方形，所以这个三个矩阵都是正方形，因为 A 是正方形。那 single value decrement 秩序就西马 1， 然后另外一个是0，西马1是根号10，然后乘上 V 矩阵。好 ，V 矩阵是什么 ？V 矩阵在这儿啊，所以根号2，所以是1 1 1 -1，然后根号2。OK， 所以计算，如果我单纯只是要算这个 single value decrement， 这里我这样就算完了。好，所以我跟你讲说，如果你计算怎么算啊？你可以照原来我推导的算，你就算这个的两个 eigenvalue 跟 eigenvector， 所以就把 delta 1 delta 2找到 ，v1 v2 找到，所以然后这两个是 orthonormal 的 eigenvector， 然后 OK， 所以这个 v 矩阵就找到了 ，v 就找到了 ，OK。然后呢 ，delta 1 delta 2就告诉你的 single value， 所以你知道啊，所以因为它 rank 是一，所以不为零的大于零的 eigenvalue 就有一个，所以然后 single value 就开根号，所以这个也找到了。再来只是找 U 啊 ，U 的找法就是原来定义的，在这啊 ，AV1 就是 AV1 那个单位向量就是 U1， 所以就 AV1 算出来以后把单位向量找到就是 U1， 所以 U1 就在这啊。然后这时候 N 是2，所以你再找一个跟它有orthogonal的就好了，再找一个跟它有orthogonal的单位矩阵就这个，所以把这两个找到，所以全部都找到了。OK。这是照我原来推导的顺序做的话，我都没有用后面那些性质啊。如果照我推导顺序做，好，再来我就来 verify 我刚才导的那些性质啊，我确定一下那个东西。好，所以第一点，你去看 v 啊 ，v 在后面 ，v 在这儿嘛啊。就前面跟你讲说，第一个什么，这个是 row space 的 basis， 这个是 null space basis 啊，然后呢，这个是 column space basis， 这是 lambda space basis。OK， 对不对啊？好，所以照前面讲的啊，像 R 是一，所以 row space 跟 column space rank 都是一 ，OK， 然后 n 跟 n 都是二，所以 null space 跟 lambda space rank 都是二减一，也是一 ，OK， 所以 v 的第一个是 row space basis，v 的剩下的是 null space basis，u 的第一个是前一个 column 是column space basis。后面的剩下的一个是 lambda space basis 啊 ，OK， 你对过来看对不对啊？所以根号二一一是 column 是 row space basis 啊，这个 A 在哪 ？A 在这儿。啊 ，A 在这儿。这两个 row 是 dependent 的嘛，对不对？所以它 basis 就是这个一一嘛，对不对？所以它的单位它的 basis 就是一一，然后你单位向量就除掉根号二，所以就是这个。没错嘛啊，然后它的 null space，null space 就是要解这个解嘛，你把这个一负一带进来，一负一带进来就刚好解了，对不对？所以这个就是 null space basis， 没错嘛啊。然后这个 u1 呢 ，u1 是二一除根号五啊，除根号五只是变成单位向量而已啊，所以基本上是二一，二一是 column space basis， 没错嘛，就是两个都一样，对 ，column space basis 是二一嘛。然后 lambda space basis，lambda space 就一负二，对，一负二带进来，一负二带进来就是 lambda space， 没错 ，OK， 好，所以刚才讲这个结果，这个结果在那边 verify 了嘛，对不对啊？
这个就是，这四个就是，你一眼就看出来是。好，那再来，我最后再 verify 这个刚才那个这个 eigenvalue eigenvector 的结果啊。这个结果是我一开始推导就这样子算的，所以这个会满足。再来，我只要 check 这一点就好了啊，就是 u 的前面 u 的这 n 个刚好是 a 乘 a transpose 的 eigenvector， 它对应的 eigenvalue 就 lambda one 这个啊。我确定这点就好了，所以再来我就把 A 乘上 A 穿之后算一算，算它的 eigenvalue eigenvector 看是不是 U 啊。好，好，所以 A 乘 A 穿之后是这个，你把它算一算变成8442，这是个 symmetric matrix， 所以它一定可以对角线画，变两个 eigenvector 一定是 orthonormal， 你就把它带进来，你看看是不是 eigenvector 就好了，因为 u 已经算出来了嘛。这个 eigenvalue 应该是10 ，OK 啊、哦，所以你就把这算一算，把 u 带进来，你乘一乘，看看是不是对不对啊？哦，你把它乘一乘，这个是20，另外一个是10，得到这个，然后你再把10提出来，然后找这个单位矩阵找出来，单位向量，哎，你发现就这个，哦，对不对？所以它的 eigenvalue 就是10 eigenvector 就这个，没错吧？啊 ，u1 是 eigenvector， 然后对应的 eigenvalue 是10 ，OK。好，然后再算 u2 也是这个。A 乘 A transpose 是 eigenvector， 然后对于 eigenvalue 应该是0。你把这算一算，你就发现这个对应的就是零，算出来就是零。为什么？因为 U2 在 A transpose 的 null space 里面，它在 A 的 lambda null space 就在 A transpose null space， 所以 A transpose U2 就已经是零了。好，所以这是零。好，所以这个是 eigenvector， 所以这个 eigenvector 没错啊，因为对应 eigenvalue 是零。OK， 所以就得到。OK， 好，所以就得到说U1U2 就是 A 乘 A transpose 的 eigenvector 对应的 eigenvalue 一个10一个0。OK， 好，所以我也验证了这一点。虽然我有 U 原来不是这样算，但我就验证了它其实就是这个。好 ，OK， 这个例子有问题，这只是计算，也是没有什么啊，只是把我前面讲的东西用这个例子算一算。这个例子并没有完全 reveal 这个 single value decomposition， 主要因为这个是正方形矩阵。哦，其实 single value decomposition 的 powerful 地方是它对不见得是要正方形矩阵，我一个长方形矩阵都 OK， 我都可以做 single value decomposition。好，我们最后还剩下一点的时间，我就把这个 SV 的一个应用稍微提一下啊。这只是一个应用，它事实上还有蛮多应用。好，就是说这 SVD 除了这个数学上，我就跟你说这结果很漂亮哦，以外，它其实有蛮多应用的。我们随便提一个应用啊。
我前面可能有个地方忘记写 transfer 这个 V 的地方就写出来要有个 transfer 前面可能忘记了。你回去把你的，我好像忘记了，你回去把你的那个笔记改一下，就这个 V 的地方，如果单纯写 V1 到 Vn， 这个右边要写个 transpose 啊。好，我现在把这取 transpose 取进去了，所以变成原来的 column 就变成 row 了。好 ，OK， 这样子了，对不对？然后呢，我再把它展开来，我就把整个乘开来，啊，你整个乘开来就会得到这个，因为 sigma 只有 r 个，这个 r 个。不是零，其他都是零嘛啊，所以就会第一项就会变成 sigma one 乘上 u one v one 的 transpose 啊，然后会得到第二项得到这个，得到这个东西啊，你把它乘开来就会得到这个啊，所以。这个所有的这个矩阵都是 n by n 的矩阵，这个也是 n by n 的矩阵，因为这个是 n by one 的 column vector 再乘上这个是one by n 的 row vector 啊，所以全部这个两个乘起来是 n by n 的，这是个矩阵了，乘出来这个矩阵，但是只是两个向量这样乘而已 ，OK？ 对，所以这个是 n by one， 这是 one by n， 所以乘出来是 n by n，OK？啊，然后可以变成这样子，好，那个乘个展开是这样子啊。那我假设呢？假设啊，这个sigma全部都正的嘛。我假设它大小顺序是从大的排到小的，当然每个都大于零啊。就这个顺序是我看我怎么取名字，哪个叫sigma one，哪个叫sigma two，就是我看我怎么叫嘛，对。好，所以假设我从大排到小。这个式子没什么，就是把它重写一次而已。那这有什么应用啊？就是说，假设这个 A 矩阵呢是一个影像啊，就是这个影像档，比方说你有影像档，就是如果你在没有压缩前，原始的影像档是什么？它是一个矩阵 of pixels， 对不对？就是说，它是个矩阵 ，OK。然后每个地方，如果是黑白影像，就是一个值，这每一个是一个值。OK， 每个一个值啊，那值大小多少就看你这个 resolution 有多少啊。那这个值代表什么？但如果是黑白影像，这个只是代表那个强度 intensity， 就是光的强度。比方说值越大就是越亮就越白，值越小就越黑。比方说这样，比方说它可能是从零到二五五，如果是八个 bit 的话，它的值就是零到二五五。OK 啊，如果你 resolution 高一点，它不止八个 bit， 它就更多值了。比方说你十二个 bit， 就从零到二的十二次方减一。OK 啊，这黑白影像这样。那彩色影像呢？彩色影像基本上这个每个 pixel 有三个值，因为彩色通常是三个值，看你怎么取的，是 RGB 还是怎么样，反正就是基本上三个值，那个值都可以互换的，看是取哪一种规格，基本上会有三个值，就会有三个这种矩阵。OK， 我单纯看一个黑白的好了啊，简单嘛啊，所以基本上它是个矩阵啊。那我在我没有压缩前，就我要把每一个 pixel 值都要存起来。OK， 所以这要存多少个值？要存 n by n 乘 n 个值。每一个值如果是八个 bit， 我要再乘这么多个八个 bit， 就这么多个 byte， 要存这么多。OK， 这是原来的影像，原始的影像。那个影像我真正在存的时候，实际上我会压缩，对不对？就像你照相照完，通常照相机照完或什么手机照完，它存的档很多时候都是 JPEG 档 ，JPG 档 ，JPG 都是压缩过的了。啊 ，JPEG 它有个标准，它有个压缩方法啦，反正它基本上是压缩。那什么样的压缩呢？就是说我原来要存 n 乘 n 乘八个 bit 这么多 bit， 我不必存这么多，就存少一点。OK， 那这就叫压缩了，我就不要存这么多档、这么多 bits 了嘛，啊，就是压缩了。那这种压缩就所谓叫做 lossy 的 compression，lossy 是这个。lossy， 另外相对于另外一种叫做 lossless， 啊 ，lossless 就是没有失真，就是
你这个档压缩以后跟原来一模一样，完全没有变。那 lossy 就是有失真，有 distortion 了啊。那你当然有失真的可以压得更小，这一定的嘛，对不对啊？那理论上可以压多大，这当然有理论上可以探讨到底有我 lossless 可以压多大，然后 lossy 可以压 多小，压 lossy 压多小就是你看你容许的失真有多少，你当然容许失真越大，你可以压得越小。OK 啊，那通常这个影像的压缩就是我不需要影像的压缩可以容许 lossy， 就是因为反正我看起来差不多，虽然不完全一样，那我看起来差不多就好了嘛，对不对？大多数很多时候，尤其你照片这种东西，如果你不要求太那个的话，对不对啊？那我就看起来差不多，我眼睛都看不出来，那就好了，对不对？那其实它跟原来不一样，已经不一样，你再变回去呢，就不会变成原来的，你知道？这种叫 lossy。通常你比方照相这些商业上用途都是 lossy compression， 所以它压的可以比较多。当你压的越多，你失真会越大，一定是这样子。那有些应用，比方就有些医学影像，那个医生就不希望有 lossy， 虽然他眼睛可能也看不出来，但他心理上就觉得你把有些东西压掉了，他看不到了，他就觉得他判断会错误，啊，这很多事是人的问题，他就觉得不让你有 lossy， 不让你有失真 ，OK 啊 ，OK， 好，所以那个是不同应用，那通常应用都是可以容许有失真，所以就是说你压下去的跟原来的其实已经不一样了。是你可能眼睛看不太出来啦，或者很小微小的差别。好，你知道啊，这叫压缩。所以基本上就说什么，就是我存的要少一点。啊，那你存一个矩阵要存 n 百 n 乘 n 个，在比方说每一个 pixel 八个 bits， 要乘 n 乘 n 再乘八个 bits， 要乘这么大。我可以存的少一点，我就是压缩了嘛，啊，然后看起来差不多。那这个怎么办啊？你从这个观点，如果做 single value decomposition 以后，原来的 a 可以表示成这个，对不对？那怎么办呢？我如果要存原全部，就是把全部这个存起来，全部存起来要存什么？要存每一个 U1 跟 V1， 这个是 N 百万的 vector， 这是 one by N 的 vector， 所以这个要存 N 个值，这个要存 N 个值，再存 sigma 万，所以这每一个要存多少个值？要存 N 加 N 加一个值，对不对？啊，那全部要出多少？如果你全部存，要存这么多个值。啊，如果你完全没动的话，好，就要存这么多的值，那这会多少就看你 R 多大，对不对啊 ？R 多大不就影响它？那这个时候是完全没有失真，如果全部存这么多，你会完全变回来嘛，就没有失真。那我要容许一点失真的时候，我又怎么办啊？就是因为这个我这个西马是从大排到小，可能后面有些西马其实非常小，对不对？它的值，比方说0.00001，它值很小。所以你把它加上去，其实对整个贡献没多大，你知道我意思啊？它贡献对整个值，比方整个值是还蛮大的，然后你后面加进去那个值可能才一或零，就根本没多少贡献啊。所以你就把它丢掉，其实看不太出来，你知道我意思啊？就看不太出来，所以就是这个意思啊。所以我就把它丢掉，所以我就不要存这么多啊。所以我就说这个式子加，我就后面就不要了，对不对？那我到底要多少就看你容许失真有多少 OK 啊，所以就变成如果我存全部有 R 个，对不对？如果我不要存 R 个，我只存 K 个，那我全部要存的值就这么多个，那这个这么多个跟 N 乘 N 可能就差很多了，就看你这个 K 是多少。假设我 K 远小于 N 跟远小于 N， 这个值就很小了，跟那个 N 乘 N 比它就很小了啊，我可能压缩可以到三分之一，可以到四分之一，更少，就是我存的值就存了很少了，这就是压缩了。OK 啊，那这个观点为什么可以做呢？就是因为我把这个西马照排了，并我变成这个样子，所以我可以这样做啊。所以从这个 SVD 压缩的观点，就是我只要取这个前面这个东西，我取这个西马到足够大了就好了，太小我就不要了，因为它其实贡献也很小。那这样子我就变成压缩了。
所以就是说，所以这个式子呢，它变成这 single value decomposition 之后，啊，这个式子我可以应用在这个 image compression 里面 ，OK。那怎么样呢？就是我要去近似这个 A， 啊，我不是全部的 A， 我只要存一部分的 A， 所以我只要存这个前面这个 sum 啊，只要加到哪里，加到这个西马那些西马还够大的，因为从顺序从大排到小嘛。By just including the partial sum with sufficiently large corresponding sigma i， 啊，就那些 sigma i 我只要找到够大的，啊，整个够大了，其实后面那些东西就算无法加进来，因为这个每个都要乘上这个 sigma i 嘛，这后面那些 sigma 都很小了，所以我就算我不把它 include 再进来，其实对全部影响不大，啊，对这个每一个 pixel 值其实影响不大，因为它贡献是很小的部分，啊，那这样子我要存的东西就变少了。所以我刚刚讲说，原来我要乘 n 乘 n 个这么多个，那我现在只要乘 k 乘上 n 加 n 加一个这么多。那 k 如果远小于 n 跟 n， 这个值就会跟 n 跟 n 就差很远，所以我就可以少存很多东西。所以这个就叫做 compression。OK， 你知道意思啊？所以我就可以用在这个，就是我把这个矩阵做了 single value decomposition。那很多时候这个 a 呢，这个 n 跟 n 是不是一样？这不是这个 square matrix， 对不对？就像你照相机照，你可以选它照4:3，还是3:2，还是16:9，对不对？就是那个 pixel 数目，比方是10024768，还是多少，对不对？你那可以选那个大小嘛，这就是这个 n 跟 n 的大小，所以这个就不见得是正方形矩阵，啊，就是 a 一开始影像就不见得是正方形矩阵，n 跟 n 就不一样多。那如果我这样做，这个基本上就很方便，然后只要算这个 single value decomposition， 把后面那些东西都丢掉，取前面这几项就好了。啊，就看你要取到多大，啊，你判断这个 distortion 的大小。